俄军防空再失控，乌空军单次突袭炸毁多处阵地。乌精准打击俄核心能源与军工设施，俄内部危机暴露无遗。乌克兰突然出手，3000公里导弹将莫斯科拉入战区。乌克兰特种部队战略炸塔，俄军渗透受挫。史诗级防空胜利，乌一夜击落438无人机，俄远程打击崩盘。欧盟与波兰强化防务布局，乌克兰获长期国防工业支持。日前，乌军携带海王星对地巡航导弹与自杀式无人机深入俄罗斯腹地，直击塔甘罗格空军基地及附近航空综合体。那一夜的爆炸不仅摧毁了跑道上的目标，更撕碎了俄罗斯过去数十年的关键军工遗产。卫星照片显示，曾被苏联寄予厚望的60激光攻击机被炸成废铁。这款以伊尔 76MD 为原型打造的空中激光试验平台，世界上只存在2架原型机，如今只剩的1架也成了乌军导弹的战绩。此外，被视为下一代预警机 A100测试核心的 A50LL 实验机也被摧毁，它与 A50预警机体系相关，是俄空天部队眼睛升级计划的关键一环。俄罗斯军方周围的爱国者是自我安慰很快出现，他们宣称损失不大，甚至声称 A50LL 只是一架已完成使命准备拆解的老飞机，但卫星图像不会说谎。这些机器不是停在展示厅，而是在战区维修线上燃烧，数十年的科研投入与系统测试数据随着火光一并葬送。更令克里姆林宫难堪的是，空袭发生时，基地内还有至少3架 A50预警机与1架图 95MS 战略轰炸机处于检修中，损毁情况未知。但俄罗斯对于这类信息一向讳莫如深，沉默往往比否认更加说明问题。紧接着，11月26日夜间，楚瓦什共和国首府切博克萨雷的 Linear Progress 电子工厂在连续爆炸中被彻底摧毁，火球腾空而起，现场火光冲天，10几米高的烈焰在工厂上空不断翻滚。这家工厂可不简单，它是俄罗斯领先的硬件与软件解决方案开发商和供应商，业务涵盖继电保护与自动化、工业过程控制系统、电子元器件、无线电电子设备及综合自动化控制系统。该公司还生产用于反无人机防护的天线。袭击发生后，切博克萨雷地区所有机场被迫关闭，对无人机威胁进行紧急排查。此次行动显示，乌克兰无人机能够精准打击俄罗斯腹地重要军工设施，对俄军后方构成直接压力。而这只是乌军近期空中马拉松的一环，如今他们几乎可以隔3差5就发动超过1000公里的远程打击。莫斯科圣彼得堡的机场也频频因无人机威胁而被迫停航。另外，25日凌晨，乌军对黑海沿岸发动新一轮远程攻击，无人机与导弹再次命中新罗西斯克与图阿普谢列油厂，石油储罐与输油设施接连爆炸，海港的油管燃起漫长火焰，甚至连附近部署的 S-300、S-400 阵地都受到波及。黑海舰队那艘1171大型登陆舰传出受损消息，这艘船此前负责俄军对克里米亚及南部战区的后勤任务，如今不得不拖回船坞静默维修。俄罗斯战场地图上曾经绝对安全的后方，变成乌军导弹绘制的靶场，从边境到海岸线，没有哪一个设施可以静静躺着。更让莫斯科权贵们感到刺痛的是，近日乌克兰对俄罗斯沙图拉热电厂的袭击。这座位于莫斯科附近的巨型火力发电站是整个莫斯科州供热与供电的核心，装机高达1500兆瓦，却在短短数分钟内被5架乌克兰自杀式无人机命中，高压变压器起火，火舌直冲夜空。乌军无人系统部队司令马扎尔人冷冷评论：俄罗斯初冬的夜被重新点亮。习惯吧，这只是未来的预告。这个攻击极具象征意义，乌克兰没有像俄军那样用导弹扫射民宅，而是直奔能源神经中枢，回击那些针对乌克兰城市的无差别暴力轰炸。在这些远程打击的背后，美国情报是乌克兰空袭体系的骨架，从目标锁定到航路规划，再到效果评估，没有卫星与情报协作，乌克兰无法维持如此高频、高精度的攻击。但28点正义爆发后，
欧洲意识到必须摆脱这种单点依赖。芬兰的 IC 向乌克兰提供卫星成像，加拿大正在参与数据捕猎。然而，这些努力仍不足以完全填补美国可能留下的缺口，这是欧洲长期忽视自主战略能力的代价。不仅腹地遭殃，边境重镇库尔斯克州工业区近日也发生爆炸，浓烟滚滚，从远处就能看到黑色烟柱在天空中蔓延。乌克兰无人机正从腹地到边境，全线锁定俄罗斯军工设施，展开高频打击。与此同时，俄军内部情况也不妙，士兵薪水和奖金大幅缩水，部分地区资金甚至濒临崩溃。据 United 24报道，曾是俄最大征兵地的雅库提亚，为了吸引士兵，每人曾发放 2.9 万美元的前期奖金，但如今这种盛景已成过去式。从远程空袭到财政紧缩，乌克兰无人机和后勤压力正不断让俄罗斯内部陷入紧张局面，战争前线和腹地的震动已成为俄军难以忽视的现实。就在俄乌冲突进入看似僵持的冬季，乌克兰突然掀开一张新牌，他们正在打造一款射程可突破3000公里的远程导弹，目标直指俄罗斯的政治与产业心脏。这不仅是一次武器参数的升级，更是一次足以改变战略格局的声明。乌克兰不打算只在边境线和克里米亚附近消耗，而是要把战争的威胁推进克里姆林宫的门口。导火索来自11月25日乌克兰 Firepoint 公司发布的研制成果，国产 FP7 战术弹道导弹正式完成开发，射程200公里，误差仅14米，日均产能可稳定达到3枚。这意味着乌克兰已经重构小型战术打击能力，但真正震撼俄罗斯的不是 FP7， 而是 Firepoint 下一步的研发方向，射程800公里的 FP9 已经进入技术验证阶段。泽连斯基核心团队更放话，西方的传感器、燃料与制导支持正在加速推动一款射程可达3000公里的战略导弹。这不仅能覆盖莫斯科，更能将彼得堡、叶卡捷琳堡甚至北极航道节点纳入打击半径。对俄罗斯来说，这不仅是潜在威胁，而是把战争的火焰直接扔进克里姆林宫后院。要知道，此前乌军对俄境内的进攻只是小试牛刀。ATACMS 袭击沃罗涅日，无人机突袭莫斯科州热电站。11月23日，沙图拉电站爆炸，引发大面积停电，已经让俄罗斯普通人第一次感到战争就在脚边。而3000公里导弹如果问世，这种恐惧将变成常态。乌克兰的话音刚落，俄罗斯便做出高度紧张的回应，将 S-500 普罗米修斯反导系统提前推上前线。对俄军方而言，这不是一款普通防空装备，而是其压箱底的战略级盾牌。S-400 负责天际线， S-500 负责天空之上。它的任务不是拦截无人机，而是对抗洲际弹道导弹、太空轨道目标，甚至低轨卫星。俄军吹嘘其拦截弹速度可达20马赫，声称世界上没有系统能与之匹敌。这种自信带着明显的防御性焦虑，当莫斯科有可能成为战区，他们必须让全球看到我们仍掌握主动。据俄国防部内部消息，首批 S-500 已经部署在莫斯科防空圈与西部边境，与 S-400 形成 T 级拦截体系，可以在导弹发射刚起飞时就完成探测与定位，把乌克兰可能的战略打击扼杀在天际线上。军事专家称，一套完整的 S-500 可同时锁定多个目标，并优先处理其中最危险的6个，其雷达探测距离超过600公里，甚至能对飞行轨迹还未进入俄领空的弹道威胁提前下手。俄罗斯这一动作的含义非常明确，无论乌克兰想造多远程的导弹，我们先把天堵死。然而，这场武器竞赛从来不是俄乌两国单挑，而是一次信息、供应链与国际势力交织的多层博弈。乌克兰名义上自主研发，但 FP7 的结构、制导与波兰舞曲系统之间的关联，泽连斯基屡次暗示西方支持不可或缺，都在向外界透露一个事实：北约正在为乌克兰提供从设计理念到关键元件的一整套技术输血。而俄罗斯调动 S-500 不是回应乌克兰，而是在向西方发出警告，若洲际导弹技术继续流入乌克兰，那就不再是代理战争，而是直接参战。双方都在绕过声称不可跨越的红线，只是不愿承认谁迈出第一步。
从现实角度看，这场矛与盾的较量短期仍是俄方占优。乌克兰的3000公里导弹还停在研发倒计时阶段 ，FP9最快也要到2026年才能形成部署能力，而 S-500已经进入实战值班。俄军甚至已经开始调整其雷达参数，以对抗潜在的高空制导干扰。但没人敢说俄罗斯在这一领域一定无懈可击。西方是否会悄悄把禁忌核心部件塞进乌克兰仓库？乌克兰是否会复制过去无人机突袭的路径，从玩具技术突然拉出致命方案 ？S-500庞大的防空体系中是否有计算盲角或人机延迟？这些答案隐藏在实验室、军工厂、指挥部与政治谈判桌之间，而不是在电视新闻里。顿涅茨克波克罗夫斯克方向，俄军占据一座工业塔楼，整合机枪、狙击位与 FPV 控制台，像蜘蛛洞一样缠住乌军推进。火炮打不掉，反坦克导弹够不着， FPV 炸弹不足以摧毁。乌军于是将本用于打击炼油厂的 FP-2战略无人机直接推到前线。这种无人机不仅携带120公斤战斗部，还自带大量燃料。爆炸瞬间，高塔如柱子般折断，火光直冲夜空。有人认为这是战况吃紧的信号，但根据战线节奏来看，乌军在波克罗夫斯克的态势正在稳定，真正焦虑的反而是俄军基层指挥部。最新消息显示，乌克兰特种作战部队在波克罗夫斯克成功歼灭一支敌方渗透小组，造成4名俄军死亡。敌方试图在一栋高层建筑内集结，但在接近掩体时，3名士兵被精准打击击毙。第4名士兵在撤退过程中击落了一架乌克兰侦察无人机，但仍未能改变小组被摧毁的结局。另外，第68列兵旅的乌克兰士兵成功摧毁了一辆隐藏在俄军机库内的步兵战车。这辆战车原本依靠机库掩护，企图在城市巷战中保持隐蔽，但乌军通过精准侦察与协同火力将其定位并予以摧毁。战争研究所还指出，近期季节性雾雨天气限制了乌克兰无人机的作战行动，使俄军能够在波克罗夫斯克及周边地区较少受到空中侦察与打击威胁，迫使乌军投入更多步兵进行反击。在库皮扬斯克方向，俄军通过地下管道潜入城市，行进21公里后换装便服潜入市区。这种渗透行动屡屡受阻，也暴露出俄军指挥层存在的问题。波克罗夫斯克方向，乌军在米尔诺格勒中心俘获4名俄军突击队员，显示敌方渗透仍在扩大，但乌军反击依然有效。在卢甘斯克州西艾达尔市的110千伏西艾达尔 MPS 变电站近日遭到袭击，造成局部电力供应中断。袭击发生时，现场监控显示设施内出现火光和浓烟，紧急应对人员迅速到场展开灭火和设备保护。西艾达尔 MPS 变电站作为当地重要的电力枢纽，承担着向周边居民区和工业设施输送电能的关键任务。此次袭击不仅导致部分区域临时停电，还对变电站的高压设备和控制系统造成了一定损坏。分析人士指出，对这类电力设施的攻击不仅影响民生和工业运作，还可能对前线作战和后勤保障产生连锁影响。此次事件显示，在冲突持续的背景下，关键基础设施仍然面临高度风险，同时也凸显了电力系统在区域安全格局中的脆弱性。乌克兰近期的防空作战掀起了一个节点性时刻。对于外界而言，俄罗斯仍在试图用高强度恐怖空袭压垮乌克兰人的意志，但这一次战场的镜头转向了天空，乌克兰的防御力量展现出了前所未有的锋芒。24日夜至25日凌晨，俄军发动大规模远程打击，几乎将所有手段一股脑地砸向乌克兰数百架无人机与各种型号导弹，构成了凌空暴雨，目标依旧瞄准民用能源设施。然而，与俄军想象中的饱和打击不同，这次行动成为了乌克兰展示防空实力的舞台。乌方战报显示，在俄罗斯发射的464架无人机及多型导弹中，乌克兰击落了438架无人机，全部3枚伊斯坎德尔 M 弹道导弹，以及部分匕首伊斯坎德尔 K 鱼口径巡航导弹，防空拦截效率达到惊人的新高。
乌克兰空军发言人尤里·伊格纳特强调，爱国者防空系统在此次战斗中完美发挥性能，尤其是在应对高速机动的弹道导弹时表现突出。这似乎印证了外界的猜测，乌克兰的防空体系已经经历了一轮隐蔽升级。俄军此前短暂提升的导弹突破率再次被压制下来。他还提到，那些没有被记录为击落的来袭武器也未必真正命中目标，这意味着拦截数字仍存在隐性溢出空间。更引人关注的是，乌克兰在电子战领域悄然取得的突破。据《每日电讯报》报道，一支名为守夜人的技术团队成功找到了俄制导弹导航系统的软肋，这些导弹仍依赖老式的可控辐射天线，而非更先进的抗干扰模式。团队据此研制出了一套利马干扰系统，它向导弹发送伪造的 GPS 高功率信号，使其误以为已飞抵秘鲁首都利马的上空，于是导弹自动切换为紧急机动姿态，但其结构根本无法承受这种剧烈的航迹调整，于是在空中自行解体。外界称，仅过去2周，就已有至少19枚匕首因这种欺骗性拦截在半空中自毁。在常规防空火力之外，这种电子战干扰技术正在悄然改写俄军远程打击的威慑力。与此同时，俄方导弹与无人机仍然制造着持续的恐惧与伤亡。乌克兰政府证实，在此次空袭中，至少7名基辅市民遇难，超过20人受伤，其中包含1名重伤儿童。网络流出的视频显示，一枚自杀式无人机爆炸后，碎片刺入一名小女孩的面部，而她的母亲当场被炸断一条腿。乌克兰的消防、医疗与民防力量不断在废墟中拉回生命，他们与前线士兵一样，是这场战争中默默承担痛苦的守护者。在这次袭击中，基辅市唯一的 Navas 大型物流中心被导弹摧毁，4名司机遇难，但这家连锁超市很快发布声明表示，已建立新的供应中枢，不会出现物资短缺，民众无需抢购。正是这些看似普通的岗位，支撑了乌克兰在战火中的日常运转。更为危险的情况也在乌克兰之外发生。本轮空袭中，至少有4架俄方无人机偏离航道，飞入摩尔多瓦与罗马尼亚。摩尔多瓦方面确认1架无人机坠落在居民房顶，所幸这是训练用的诱饵无人机，而非沙赫德，否则90公斤战斗部引爆的后果将是不堪设想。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在视频讲话中强调，这不仅是对乌克兰的攻击，也对欧洲边境国家构成持续威胁。尽管乌克兰防空体系取得了一次显著的反制行动，但俄军在能源设施打击方面仍然造成严重破坏。乌克兰能源部透露，大型火力发电厂与水电站几乎全部遭到损坏，全国发电能力被压缩至仅能覆盖基本民生需求，许多地区平均每天只有半日供电。进入冬季，这种能源围困将成为乌克兰人需要承受的最难熬考验。欧洲议会近期正式批准欧盟首个面向乌克兰的国防工业专项计划，总预算达15亿欧元，标志着对乌支持从短期武器援助转向长期战略布局。计划中，3亿英镑将定向注入乌克兰支持工具，用于升级乌国内国防工业生产线，保障关键原材料供应，并培训技术人才。同时，乌克兰获得参与欧盟联合防务项目的资格。这意味着乌方将接入欧盟防务研发体系，分享部分军事技术标准、科研数据与产业链资源，从而推动国防工业现代化，逐步实现从依赖援助到自主生产的转型。欧盟方面表示，这一举措不仅有助于缓解自身武器援助压力，还能强化与乌克兰的防务绑定，巩固在欧洲安全格局中的主导地位。随着计划落地，乌克兰在本土军工产能和先进防务技术获取上将获得实质突破，而欧盟也将借此加速内部国防工业整合，形成双向赋能的长期合作模式。与此同时，波兰也在强化区域防务。近期，波兰宣布斥资15亿美元从瑞典购入3艘最新型常规动力潜艇。这些潜艇配备 不依赖空气推进系统，可长时间水下隐蔽航行，搭载重型鱼雷、潜射反舰导弹，并具备对陆精确打击能力，同时装备新一代声纳探测与电子对抗系统，适配波罗的海浅海作战环境。波兰与瑞典明确，
此次合作旨在深化防务协同，应对俄罗斯在波罗的海沿岸的军力部署和地缘威胁，同时保障海上交通线和关键海域的安全。潜艇交付后，还将开展联合军演、情报共享与人员培训，形成采购部署协同的完整防务链条，提高区域联合防御的反应速度与作战效能。欧盟对乌克兰的长期国防支持与波兰的高端潜艇采购，反映出欧洲国家在俄乌冲突背景下加速国防现代化、强化区域防务的趋势。这些举措不仅提升乌克兰自主作战能力，也在波罗的海及东欧地区形成更为稳固的防务格局，对俄军形成持续战略压力。好的，感谢您一口气看到最后了，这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和支持。要看最全面、最及时准确的战场热点报道更新，就请每日锁定新冷战情势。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也请您点赞、留言、订阅，把视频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看到这个节目。想要赞助我们的朋友，可以打开超级感谢打赏赞助，帮助我们能持续做出更多好节目。谢谢大家。